好的，欢迎回到该死的看一期少期的玩具评测视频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个 Deluxe Majesty Driver Unit， 这是假面骑士哥查德里面2号骑士 Majedo 的最终形态用来变身的变身道具。还是人换脸，我们现在快速开启外包装，正面、左边、右边、上面、下面、背面。那外包装介绍呢，先到这里，我们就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。那么打开之后，里面内容物一共就是这么多：一个哥查德驱动器用的面板本体，一个用来触发音效的戒指，以及2种尺寸的戒指底座，最后4张变身用的卡片The Sun，还有 Unicorn， 喊度全部都是 TR， 背面长这个样子。至于为什么每张卡片要给2张一样的，主要还是因为哥查德以后估计都不会再出卡包了。万代呢怕你在游玩的时候舍不得刮花卡片啊，于是就每个都多给你1张，一套用来玩，一套用来观赏。卡片的识别码其实跟通常版都是一样的，你要是实在4张都舍不得玩，你就直接用通常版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戒指部分很明显啊，就是出版的一个戒指的换色，然后戒指底座即使是用了大码的，我这边呢也是放不太下去的，只能放到第2个关节。不过我在评测豪兽者的时候呢也有提过，豪兽者这一次的变身戒指，它下面的这个加长底座啊是可以跟Majedo的戒指进行通用的。你要是不介意后面的颜色不对的话，就直接用豪兽者的戒指，这样子看起来也是挺好看的哈。不过戴上去之后会稍微有点难取下来，大家需要注意一下。面板本体部分也同样只是一个铜模换色，不过正面看过去它的涂装面积还是有增加很多的。正面的所有金色和黑色全部都是涂装，以前的话就是一大块塑料面板哈，外观看起来也没有什么太大区别。直接进入正题哈，绝缘条拔掉。单体要游玩的话，因为本身没有任何的卡片识别机构，所以能够触发就只有跟戒指联动时候的音效。这个不一定要戒指哈，拿个磁铁往这一贴也是会触发音效的。戒指里面也没有任何的发声发光机构，安装到腰带上面去。不知道大家会更喜欢哪种配色？插到端上之后直接打开，正面也会展开哈。联动机关也跟以前没有区别。然后来跟卡片联动，那想要听变身音效呢，是一定需要用戒指或者用磁铁先激活变身待机音的。如果你直接插卡的话，它是没有变身待机音的。然后面板也不会发出变身音效。然后按照剧中操作，它变身是需要刷2个戒指的。但是我们这个套装里面并没有给到白色戒指啊。如果你想要白色戒指，是一定需要买它以前那个基础面板的。所以你直接用这个戒指或者随便找个磁铁刷2下就可以了。这时候再正常变身。这段变身待机是只有面板发生的哈。好，这样就变身完成了。这时候如果直接推拉一次的话，是没有变身和必杀待机音的，完全没反应哈。想要听必杀的话，一定需要用戒指进行激活。那能够触发的必杀音效呢，一共有2种，扫1下和扫2下。我们先来听第一个，扫1下。然后再来听第2个。
这个光效确实是好看啊。那么以上呢是这个马杰朵的最终形态啊，Twilight 马杰朵的全部玩法了。然后我们先把卡退出来，试一下其他连组啊。首先需要扫2下。可以听到它不会变成连组啊，而是直接放这么样一个必杀。那这个时候再去放必杀呢？触发的必杀呢，就还是跟正常变身触发的必杀是一样的哈，2下应该也是一样的。也可以试点其他的，比如说爸爸这个黑洞巴哈姆特。只是这么样一个必杀而已哈。好，那么以上呢，我们就把玩法还有其实音效啊也都听得差不多了，并没有多么好玩吧。再加上作为一个完结之后这么久才能玩到的道具啊，它居然没有给到任何台词，这一点实在是让我想推荐也没有办法特别推荐哈。那如果你特别喜欢 Linen 啊马杰朵这个角色的话，想要制霸它的所有道具，那你买一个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如果你只是想体验马杰朵这个面板的玩法，而且呢你在纠结是买这一次的最终形态还是买基础形态，那我个人呢还是推荐直接去入手这个基础形态面板。比起它是会要好玩很多的。好，那么如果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呢，可以给我一个3连击关注。这期视频呢就先到这里，我是 Guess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。